你怎么又来了呀？我一定要把你那300斤大海怪钓上来。你这细胳膊细腿的不行。你别管行不行？你就是怎么收费的？3000块钱1小时。3000块1小时啊？什么鱼这么贵啊？不是这么贵，我现在还没开塘，鱼很好钓，所以人家会用收高一点。那不会都是那种吧？那种鱼钓那种鱼的，这种鱼是会养塘的。那回鱼吗？回一条给你回1000。1000？那我要把你大海怪钓上来呢？你要把那大的钓上来，钓回我退给你，然后我一条鱼再回你2000。电池顶不能反悔的。那必须的。那必须，来，我给你。3000要转过去了。我先讲啊，钓不上来我不退钓费啊。不用，我倒要看你那里面鱼到底有多大。等一下，你拿这个钓啊？这不行吧？这个是200号的，你钓鲨鱼可以，我这个最大钩子用的45号。那么大鱼，这个啊，不行，最多用到45号。45号就45号，一会儿见，老板。好，那注意安全啊！一会儿见。老板说他这里有300斤的大海怪，我连夜绑的线组，他竟然不让我用。咱今天用正常的竿，正常的线组，我也要把大海怪给它搞上来。走，给你们看看今天我的线组搭配，这么大一个大铅坠，还有勺子大的钩子，100号的大力马，我一定要把这里面最大的鱼给它干上来。先打点冰鲜鱼，把鱼寄过来。哥你。用根6.3米的519搂它，看我今天是给它干上来，还是它给我拉下去。挂一条小冰鲜鱼来换大海鱼，走你！哎，一会儿，3、2、1，打你！看你还往哪里跑！过来，不行！回来，兄弟！中鱼了，老板！天哪！不要呕吼！太坏了！不要呕吼！呕吼不了！我去！我多大鱼没钓过呀？小场面！不要慌！回来！看看这条有多大！来，过来！天哪！回来！我的妈呀！你别给我拉下去，大哥！起！我的天哪！这边带它呀！别往下扎了，兄弟！我的天哪！怎么突然间多了这么多观众，弄得我都不好意思了。别跑了！回来！往后带！兄弟，来了！我的天哪！我以为多大呢，原来是个弟弟。老板，帮我抄鱼。杆子可以啊。这杆子还可以。好，漂亮。这就是个弟弟，多大鱼我没钓过呀！看，他把我刚才打的窝子都吐出来了。他好生气呀！还有呢，他脾气好大呀！还真是，你看一下嘴巴里面好多饵料，他好生气了，他的气性好大呀！直接把我喂条鱼全吐出来了。好了，这条鱼给我回鱼啊！老板既然说我钓的那条鱼是这全坑最小的，咱们继续，我一定要把它大的钓上来。走你，棒！黑漂，打你！我进啊！定！我天哪！他闷着在发力，好像挂底的感觉啊！不要呕吼不了！他动都不动啊！打桩了！我天哪！打桩的感觉！别发力！大哥！我去！哎呀妈呀！这咋这么大劲儿？过来！妈呀！
真拽不住啊！什么鬼？不行！哎呦我的妈！哎呀妈呀！怎么这么大劲？吃什么了这鱼？疯了吗？吃什么长大的？不要缠到那个柱子！小老弟，我再弄不上来你。我天哪！怎么这么大劲儿？太重了吧这鱼！帮我抄下鱼，我快累死了！我天，还拍我！你是老板派来的吗？你是不是老板派来的？钓友是吗？行，钓友可以。我看好大呀，这一条可以。来，帮我抄鱼。来，抄脑袋瓜子。漂亮，抄到了吗？来，拿到这边来，我帮你抬。我天哪！这条大哎！我天哪，这条鱼受伤了！好家伙，这条鱼好大呀！这鱼最少100斤了，绝对100斤了！这条好大呀！巨物啊，兄弟们，这条可以吗？最少100斤啊！又1尾！我天哪，这太过瘾了！这大宝宝，喜欢钓鱼的给我点点关注啊，兄弟们！耶！那时间到了。这么快吗，老板？对啊，时间到了。那你给我回鱼吧。我那第2条你看到了吗？这么大海怪！哎呦，那是我在监控里看到那小卡拉米。那还小，那比我大腿都长。哎呦，我这里面还有一条300多斤呢，那才叫大海怪。真的假的？你不会忽悠我的吧？怎么可能忽悠的？我什么都会，就是不会说假话。那2条鱼回多少？一条回你1000。哎呀，我真服了。2000啊？对，2000。那你转给我。哪个啊？好，2000收到了。哎，大了你钓不起来。吹牛根本。哪里吹牛？那你不相信就这样的，明天你再来。如果帮我拿一条大的干上了，我给你贴到墙上去。你确定？确定。我把我照片贴你墙上。贴在墙上。1年都不会换的。1年都不会换。你敢来吗？干了，明天我还过来。好，等你。明天见。好，明天见。老板，哎，这话是不是你说的？是我说的。你这话什么意思嘛？没什么意思啊，你们天天拿这个手竿钓这么大的鱼，我就有点不相信啊。你不相信你就说这个呀？那我都来了，你就说你知道怎么钓吧。不要说怎么钓，我这里面80到200多斤的鱼，你这个手竿你钓不上来。如果你能钓得上来，一条鱼我不收你钓费，一条鱼赔你2000。这可是你说的啊？是啊。可以，那我去试试。那就等一下，钓不上来怎么办？钓不上来，那我没来呗。开玩笑，钓不上来，我鱼这么大，就当你没来。钓不上来，照常收钓费3000块钱1小时。3000？你怎么不去抢啊？那么贵？那我鱼贵呀，鱼大呀。那你爱钓就钓，不爱钓你走。可以。那我要钓上来，你一会儿当着所有人面你说一句你服了。哼。可以。那如果你钓不上来啊，你要当着我的面说老钱的鱼真大呀。可以，没问题。那可以，你去钓吧。随便做是吗？随便做。好，那一会儿见了。好，注意安全啊。这个老板有点嚣张，还让我说什么老齐，你这里的鱼真大。我一会儿就让他知道老太太为什么涂口红。哼，咱先打点窝子，把鱼聚过来。走你。要想钓得多，必须打中窝。走你。今天用根复原百顺的519，看我是怎么盘它的。这么大的线组，搂它。等一下，票调好了是不是？调好了，老板。那你现在要开始了？对啊。那给你讲清楚，不允许别人帮忙。不用，我自己就能搞上来。好，那1个小时为一场，那你开始计时啊。那1个小时之内钓到都归我。都归你，都归你。可以，来。好，那你开始啊。好。走你。说实话，还真有点紧张啊。看看老板这里的鱼，有他说的那么夸张吗？看好我们的漂。漂了，大哥，终于。我天哪，不行，
不行，我真有点慌啊！这个什么呀，大哥，回来！天哪！哎，回来，兄弟，真搂不住啊！怎么这么大劲儿？哎呀妈呀！你往哪里去？哎，我天哪！不是。我好慌，我好慌呀！我狗都下去了，这狗比我都着急。哦天哪！你刚才差点给我拽下去，我什么玩意儿？真这么大吗？来，我的妈嘞！我上来，大哥！我天哪！急，不行，怎么这么大劲？哎，知道厉害了吧？老七，不能帮忙，没人帮忙，我顶得住，别嘚瑟，这是什么？1000块钱没有了，大哥！这什么玩意儿啊？往里扎！我的妈呀！我天哪！太坏了，老板给我录什么像？哎，等我弄上来再录吗？哎呀妈呀！啥？哎，不是的！哎，不是！哎呀妈呀！这拔河了！我告诉你！哎，不行！哎，真上不来呀！啥玩意儿？这咋整啊？哎，不行！啊！救救我！我天哪，这么大劲儿！哎呀妈呀！啊，给我钓懵了这鱼！哎，回来！我天哪！呀！我拔河我都不松手了！你给我拉下去啊！我天哪，什么玩意儿？这么猛！今天要不就是你上来，要不就是我下去。回来！我天哪！啊！弄不起来呀，兄弟，这么大劲儿！我真的虚脱了，大哥，别玩了，回来！让我静静，这什么玩意儿这么猛？我的妈嘞！天哪！让我缓缓，我去拉不上来。真拉不上来呀！我的天哪！这是魔鬼吗？怎么这么大劲儿？我的老乡，我真拽不上来呀！走，慢慢往回带他。什么玩意儿？知道厉害了吧？厉害！我还没下水呢，我不服！往里扎，来，往里扎！你别把我鱼吓跑了！给我扎呀，不扎进2000块没有了。看老板这幸灾乐祸的样子，太坏了！跑，往里扎！跑不了一点儿。累不累？我不想跟你说话了，我先把鱼弄上来再说。我的妈嘞！洗！啊，好累啊，好累啊！它这里面的鱼，它的力气太大了。哇，这么大！我靠，这么大，兄弟！我的妈呀！走，我们给它拉到这边来。太猛了，这鱼！让我休息休息，换口气。这力气太大了，有发力吗，兄弟？回来呀！这力气比那牛还大呢！我的天呐！哎呀妈呀！哎呀妈呀！哎呀妈呀！走！老板，帮我抄鱼！老板，哇，好大呀这条！
花子，我天哪，差点跑了！来，慢点慢点，1、2、3，慢点，不能回你。啊，我的手！天哪，老板，这是知道厉害了吧？这是你那里最大的吗？还不是最大的，还不是最大的，只能排第9。又破龙趸记录了！你太厉害了，你的视频都是真的，你太厉害了，太厉害是了。不是真的？对，我服了。他糊了，真的。来，我要跟他合个影。我天哪，这样显得出来大吗？兄弟们，又破纪录了，比我还要长，我1.72米啊！又破龙趸记录了，大家关注一下我，我是娜小娜。太大了吗这条？请问你还有谁？我的妈呀，太大了，来合个影。哇，行不行？你太行了，你真的太牛掰了。这是我钓过最大的龙趸了，兄弟们！来吧了，兄弟们，太牛了！我的妈呀！挑战成功！哎，老齐，你干嘛去啊你？我几个？就问你行不行，牛不牛？牛，真牛！真牛，来转钱吧，真牛！2千啊！这2千你可赚了，我告诉你。亏呀！亏啥呀？我要带走至少1.5万。行，收到了。哎，还有件事儿，你说当所有人面说你服了，来吧，展示。小娜钓鱼技术真厉害，好，我服了。第2天，老板就把我钓的大鱼做了一张海报挂在了墙上。好，看来这次真成我的铁粉。哎，这话是不是你说的？是我说的，你还真过来了呀？你天天在我评论区下边带节奏，我能不来吗？你就这怎么钓吧？我趁着你赶紧回去吧，你鱼太大了，你钓不了。我还没钓呢，我怎么就钓不了呢？这里面最小的100多斤，最大的369斤，把你拉下去。还300多，我看你就吹牛吧。当时现场直播放下去的，条条过秤，最小的100多斤，最大的369斤。真的假的？你越这样说，我越兴奋。我要是钓上来了呢？你钓上来的话啊，鱼塘你来管理。我来管理，这是人家老麻雀的塘，哎，你说了算不算呀？我们都是好兄弟，没事，我说了算。那这样啊，你说了算啊。我钓上来，我鱼塘我不要，我把你的鱼带走，你看行不行？鱼带走我做不了。还出生入死的10多年兄弟，我看你就吹牛，你俩关系也不咋样啊。你这样说的话啊，我们10几年兄弟，穿一条裤子长大的啊，我说了算，鱼带走。哎，真的？我带视频为证啊！视频为证。那行，那我去试试。走。哎，回来。干嘛？你如果挑战失败了怎么办呢？挑战失败了，我就当来湖南旅个游也挺好的。那不行，你旅游把我鱼给我霍霍了，你说走就走了啦。那你想怎么办嘛？说的话留下来。我留下来干嘛？我让你干嘛你干嘛，听我的就行了。那你让我干嘛？让你干嘛的话，等会儿再说，好吧？你这玩这么大的吗？哎，不敢玩就赶紧回去。谁说我不敢？玩了。那可说好了啊，不能反悔啊。不反悔。好，不能扯皮的。来干。我还怕你玩不起呢。来就来。今天咱可得好好钓，这么大的鱼到菜市场买都不好买，我必须给它带走。今天用根复原版的519，这可是陪我钓过100斤龙趸的杆子呀！看到没？线组咱直接50号的大力马通线，这么大的钩子，我一定要把这鱼给它搞上来。准备上2个大饵料，这么大的颗粒。啊，等会儿，又怎么了，老板？把这个系上来。这不用，我钓过大鱼。不行，必须保证安全。行，我不用，我自己带。还有啥规矩吗？把这个签，保证书签上来。你钓个鱼签啥保证书啊？必须正式的。把这个签了啊！哎呀，我真服了。好，给你啊，行了吧？好，知道规则吗？什么规则呀？断竿、断线、放手，挑战失败。啊，这么多规矩啊！你这
行，可以。我来都来了，我还怕你？来吧。那你在旁边看着啊。好。哼，接口了。哎，还有接口？你快别忽悠我了，老板。哪有接口？再来一杆，有你。掉了，就这个点。来了，终于！来，我去！哎呀，这大水花我去！天哪，你看那边那么多观众，我这有点不好意思了。哎，过来！哇，好大这条！我的妈呀！你俩别来！我去！来，我水呢？我去！哎呀妈呀！别敲了！天哪！什么玩意儿？啊！这么大劲！回来！这大哥你们是来加你一起给我喊加油好不好？谢谢，必须给他搞上来！我的天哪！突然这么多摄像机对着我，我真有点害怕了。我去，赶不上来啊！怎么这么大劲啊，这鱼！哇！我天呐！哎呀，我感觉我给我拉下去了！哎呀！我天呐！什么鬼？老板，你这鱼吃什么长大的？怎么这么大劲儿啊？小鱼，看来就是故意的。咱只需要给它搞上来。哎呀，扇了个大屁墩儿，我这从来钓鱼没这么狼狈过呀！过来，哎呀，根本够不住它呀！加油，谢谢。来，我倒要看看它有多大。我杆会不会爆啊？哎，好害怕呀！行，往回带它。哎呀，我都没劲儿了。起，哇，出来了吗？马上出来了。还有1分钟。还有倒计时呢。这也太坏了。这里啊，好，还差一点点，再加一横。我去，这么大！哇，可是大黑影！我这个小鱼，这是小的。这还小！天哪，太幸运了！先搞上来再说。哇，出来了是吧？往这个地方啊。到哪儿啊？这里。他瞎给我指挥。来，我去，这不到了吗？跟个潜水艇一样啊！过来！哇，行了吗？可以帮我抄了吗？啊，可以了。哇，太大了！这，我去，小心手！我的妈呀，这长鱼也是个技术活！松手，小心！还有力气，没泄完力气是吧？没卸完。我这个头，松了！小心手！松手，大哥！哎，这有大哥！这钓鱼是个技术活，这抄鱼也是个技术活啊！来，慢一点。OK， 兄弟，好了，这不就进来了吗？好黑呀，这条鱼！哇，看兄弟们，好黑呀，这条鲫鱼比我还要长！挑战成功！来看一看它有多少斤啊！这给我钓的连滚带爬。来，我去，这是公斤，85公斤，看到没？85公斤啊，老板！170，你真比我还要重！哎，请问你牛不牛？我老板，这菜市场多少钱一斤啊？
这个要50了已经。50，这170多斤，还不是你的吗？你怎么这样？你看你想办法。我要不你就拉。拉不走呀，我就我们2个小姑娘，怎么带走啊？那你想办法。按上了台车上。你，哎呀，气死我了！那这样，我把鱼给你放了，你答应我一个要求。行啊，你确定啊？你先放了，我告诉你。啊，放吧，做个好事儿。再见了，兄弟。哎呀，挑战成功！别老说我不行。哎，老板，干啥去啊？干嘛？我这下不扬言了吧？我到底行不行？可以，可以。可以。这条是小的。哎，还不服气呢？你就说那大钓鱼厉不厉害吧？厉害厉害。那对人就能说一句，那钓鱼真厉害。娜钓鱼真厉害。行，那我不要你的鱼了，你做个惩罚吧，给我们。什么惩罚？现在最火那啥，你给我跳个大香蕉。我不会呀。你不会啊？没事，我有视频，学习2分钟，去吧。大香蕉，一个大香蕉。A few moments later. 下面有请大香蕉登场。来，3、2、1，开始。一条大香蕉，你的感觉真的很奇妙，飘呀飘，摇呀摇，你的感觉生活。太眼睛了，太好了。